大家好，我是清风。早上起来给后院的莴笋浇水，这次长出的莴笋叶是绿色带点棕色的，看见有一根莴笋可以摘了，把老的叶子摘下留在地里做肥料。莴笋啊，浑身是宝。以往人们吃莴笋总是把叶子丢掉，其实呢，叶子比茎部的营养更丰富，并含有大量的钙。莴笋的皮比较厚，先用小刀把它的皮去掉。今天我教大家用一根莴笋做出有饭有菜的2种美味，然后再把莴笋刨干净，先切成小段，再切成薄片，然后切成丝。准备一个胡萝卜，同样先把皮去掉，切成薄片和丝。都放入碗中后，加入1小勺盐，拌匀后静置半个小时，让它出水。半个小时后，碗中倒入过滤水或者冷开水，清洗后并挤干莴笋和胡萝卜的水分。现在来调味：1点白醋，适量的盐，1点美极鲜酱油和麻油。用手或者筷子把它们拌匀后装盘。想不到吧？一个不大的莴笋，一个小小的胡萝卜，拌一拌就成了一碗脆爽清甜又开胃的凉拌菜。莴笋有的地方叫莴苣，叶子的口感像油麦菜。这是已经洗干净的莴笋叶，加入一些盐，然后用手搓揉叶子，静置大约20分钟。这个时候先切半根上次我腌制的腊肉，你可以买腊肉腊肠放入，或者不放，纯素的。20分钟后，莴笋叶已经出水了，用手把叶子的水分挤干，把它的一点苦味挤出来。然后把叶子切碎。锅中倒入适量的油，先把腊肉煸炒出香气。等腊肉上的肥肉变成透明样，加入莴笋叶，再加入盐调味。然后把它们加入米中，再把它们放入电饭煲内煮饭就可以了。菜饭煮好了，哇，好香好香，那是莴笋叶特殊的香气。这菜饭让我想起了小的时候，挖一大块猪油，把饭拌得油光光的，一大碗下肚。平时我很少吃这么多米饭，没办法，好吃啊！吃了就差把碗舔干净。谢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